去年是我们第3次参加进博会，然后经过我们前面的2次的经验，就是我们也介绍的盐灯，就是收获满满。所以呢，我们去年也介绍了很特别的这个骆驼皮灯非遗文化产品，巴基斯坦的非遗，所以结果跟第一年是一样的，收获是满满的。我们现场放的160个灯罩，然后全部就卖掉了，人家非常非常喜欢。然后通过那个经验，也有我们了解到了，就中国人是喜欢什么样的图案、什么样的颜色。所以呢，我们今年也会继续介绍我们的盐灯和我们这个骆驼皮灯。不过呢，今年不一样的是那个造型、图案，然后颜色会更按照中国消费者的喜欢。所以去年和今年的区别就在这里。因为骆驼呢是我们文化里面也是很重要的一个动物，然后它哪怕是历史上面也好，从文化上面也好，也有它的重要性。所以从“一带一路”方面也来看，从我们文化上面来看，就骆驼呢，就这个概念在每个人的印象中也是很重的。所以一直以来就是连续2年，我们骆驼有关的产品，我们就一直介绍的进博会。进博会对我来说是最好的。第一个是巴基斯坦和中国的一个文化交流的一个桥梁，第二个是我们经济的一个桥梁，就是第3个就是通过这个平台，我可以更多的巴基斯坦的产品可以介绍在中国，所以通过这个进博会，我想更好的就是表达出来我们巴基斯坦的产品在中国。